谢谢妈妈把我生下来。虽然您生了一场大病，但这几年来你好多了。您总是把家里打扫得干干净净，准备整理我们的东西，每天也跟着姨婆到山上开店。要母亲节了，希望你母亲节快乐，身体一直健康，我爱你。谢谢妈妈，你每次都会带我去看医生，来矫正我的脚。虽然你有时候会很生气的骂我们，但我知道你这么做是很关心我们。也谢谢您花很多的心力来照顾我们，让我们有快快乐乐的生活。祝你健健康康，万事如意，母亲节快乐，我爱你。谢谢妈妈每天都认真的照顾我和妹妹，只要我们一生病，您就会马上带我们到医院看诊。就算医院有多远，您总是能安全的把我们送到。您还会帮我们煮饭、打扫和复习功课，您辛苦了，谢谢你。祝你母亲节快乐，妈妈我爱你。A few moments later. 谢谢姨婆这7年来的照顾，您总是任劳任怨地照顾我和妹妹，每天辛苦来回舞台，只为了让我们能3餐无忧。有时候要适时休息，不要累坏身体了。祝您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，母亲节快乐，爱你。谢谢感恩你每次都会煮给我们好吃的晚餐。虽然你有时候会很生气的提醒我，但我知道你这么做是很爱我。也谢谢你让我有这么壮的身体，让我的身体很健康。祝你健健康康、平平安安，母亲节快乐，我爱你。谢谢奶奶不会因疲累而不照顾我，还会每天帮我准备水果。只要一到了假日时，您就会煮丰盛的午餐给我们大家吃，让我们可以填饱肚子。祝您母亲节快乐，奶奶我爱你。